海贼王 DIY 日记，今天我们要带来的是电磁锅基板检修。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海贼王 DIY 日记，我是海贼王。那么在这次的节目里面呢，我要带给大家的是上一回我们修过的相应电锅。那它，我们在上一次拆解的过程里面呢，就已经发现到它的液晶的部分呢已经模糊掉了，还有记忆的功能，也就是整个电锅它设定的功能已经丧失了。那么大概应该就是说，电路板上面的记忆用电池呢需要做一个更换。好吧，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上一次我们把那个电锅的卷线器修好了之后，有没有？然后那天不是有发现呢，它的液晶萤幕已经老化，然后都已经雾掉了。然后咯，电池的部分很久以前它就已经故障了，所以整台来讲的话，它的没有办法做一个时间的设定。所以今天这些材料都过来了，我们要把这个电锅呢，再来做一下整理，开始来修。就这个电锅有没有糊掉了？然后时间永远都在这里，电拔掉的话，它的时间就不见了。我们看一下哈，今天的重点好。这款电锅其实只有四颗螺丝，我们把这四颗螺丝拆开之后呢，电锅基本上就分为上下两部分，就可以拆开来了。打开之后，控制线路与剪线器是有连结的，所以记得要先将这个部分做脱离的动作。如果你想要知道剪线器内部结构，可以参考我们上一部电锅不作动这个单元。脱离连接线路，取下电路板，我们做下一步的检修。现在这个液晶面板可以看得更清楚了，就是整个都已经黑掉了。待会我们就想办法先来处理这个部分。这一块液晶使用的是插脚，并没有排线。我尝试着将后面的焊锡去除掉，但是效果并不是那么的理想。所以我现在决定将这个塑胶的脚架拆卸下来之后，直接开始施作。由于没有取下液晶面板，那我在这边的话，变更计划偏光膜的部分不做更换。我现在计划用铝箔纸来替代这一块反光膜。
用刀片剥开之后，反光膜用手就可以撕下来了。这种反光胶纸可以反光的原因，是因为在这层塑胶纸上面呢，有增涂了一层金属铝的材质。那时间久了氧化，因为氧化的作用呢，它没有办法反射，就会让我们的液晶呢出现一块糊糊黑黑的状态。我使用去渍油与棉花棒来将后面的背胶以及痕迹尽可能的把它清除掉。现在按照这一块液晶板的尺寸裁剪我们的铝箔纸。我这边使用的铝箔纸呢，就是平常烤肉用的那种普通铝箔纸。为了增加它的反光效果，我使用了铝结剂将这块铝箔上面的氧化物全部清除掉。另外在铝箔上面呢，用胶带把它贴封起来，这样的方式建立绝缘的效果。再把它放到液晶板后面呢，这样子就可以有反光效能哦。现在网购真的很方便，这一次呢，我的电池又是从网络上面买回来的，那我们来看看电池长什么样子。那么现在先把旧的电池拿下来吧。这里我才发现这里有小强杆耶。再把新的电池焊接上去。完成焊接的动作之后呢，我们的液晶板就已经开始显示咯。
这个就是我们已经氧化掉的反光纸，其实我觉得应该可以用银贴纸来替代它，会比现在我用铝箔的效果更好，下次我们再试试看吧。这个易经的脚架就是用四只脚扣住的，没有什么太特别的结构。装上标示的胶片之后，我们就准备回装咯。反向回装完之后，我们准备开始测试。5、4、3、2、1。好，我们电锅已经装完了，现在准备测试。那么在测试之前呢，其实从开始拍，莫名其妙拍的第一支片子到现在大概7个多月。那么感谢。非常感谢已经订阅和曾经收看的朋友，这种低颜值的阿北拍的节目你还能看下去，真是感谢你啊。但是我还是会继续努力的。好，我们看一下我们电锅的状况。主要它在萤幕这边的话功能已经恢复了，但是如果像我这一次的话，因为是用铝箔，用铝箔的话，它反光效果其实并没有我原本想象的这么好。那下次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会再试试看银色的反光贴纸，银色的贴纸。那用银色贴纸的话，它整个服贴性或反光效果会更好。然后我们看看整个功能上面哈，都 OK 了。那原本已经不能做的，像预约这边的话也都已经恢复了。这边保温 OK 好了，所以整个功能都已经恢复正常了。我们又成功了，多试几次保证成功。如果你没有时间测试的话，今天做防水还有油漆。订阅海贼王一样可以增进你的维修与创作能力哦。订阅分享并按赞，我们下次再见。